翻开开关阀，这是自来水水厂消毒后的再生水。这种水不能喝，只能拿来打扫或浇花。但现在却有议员爆料，这免费取用的再生水可能有毒。还记得我们社子那边有一群，就是。 全部的死鱼都漂浮在河上，你还记得吗？大家都在讲说什么，因为天气变厚，然后因为那个鱼它没有办法适应，所以都死了。可是后来我们去调资料，发现好像不是这样子。 台北市基隆河鱼群大量死亡，传出当时就是因为内湖污水处理厂装有次氯酸钠的 A 槽破裂，六吨的毒水流入再生水槽，甚至流入基隆河，才让鱼群活不了。而议员指控这些毒水在老板系不知情的情况下，任由民间取水车载走超过84吨。8月26号一直到8月27号，其实已经有17台车把这些已经有超标的这些水哦。 都已经载走了。我们给再生水的，就是这些业者的浓度，当然会那一天会偏高一点点，但是还是符合在 8 ppm 以内，还是符合安全值以内。污水厂强调，稀释后指数没有超标，但这些再生水有没有流入饮用水却无法追踪。难道这些水我们都已经喝下肚了吗？假如既然它都已经有了很多的漂白水进去了，其实也不能用来浇花，那个。 假如漂白水的浓度太高的话，其实花也是会死的。议员紧盯水流向，原来次氯胺钠就是漂白水，只要吸入就会造成喉咙痛、咳嗽的症状，误触皮肤也会有灼热、发炎感。如果误食，更可能造成胃穿孔出血，严重可能致命。次氯酸钠的话，其实它主要作用就当漂白剂。它如果说民众是误食呢？ 虽然污水厂一再强调六吨的毒水已经稀释，但台北市民恐怕还是心惊惊。记者董耀俊、陈慧台北采访报道。